好，8月28号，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宣布要投入2024的总统大选。我们来看到最新的民调，在细卡度的情况之下，大家的支持度会是如何呢？我们来看到啊，这民进党所推出的赖清德依旧是以33.33%这样的支持度呢是领军第一名。好，但是我们就来看到其他呢，像是柯文哲跟郭台铭，其实他们的支持度都20%。你会发现柯文哲他的支持度呢稍稍的降下，而侯友宜居然从老三变成了老四啊，惨变成第四名。好，但是呢，我们就来看到，那如果再也能够整合成功，要让谁来当总统的参选人呢？是比较有机会胜出的。好，其实呢，包含像是侯友宜跟郭台铭呢，以他们来作为总统参选人来参选，其实民调还是会输给赖清德。倒是如果是柯文哲来当做总统参选人的话，你看他的支持度能够飙升到44.77%，也就是说，以这份民调来说呢，如果让柯文哲出来呢参选的，或许是比较有机会能够赢过赖清德的。而且呢，他还在这个台南这边可以以2%这样的差距能够胜过赖清德，所以简单来说啦，对柯文在这一份民调来说呢，柯文哲或许是蓝白阵营最大的公约数。可是我们就来看到，我虽然说呢，这赖清德他的支持度呢是在各份民调里面都是第一名，可是其实在绿营里头的小鸡还是有一些焦急，因为他们说像是国会立委席次要过半，对他们来说现在还是个艰困挑战。机器没饿了。读着读着，作家吴胜一度哽咽。民进党立委林静怡找来彰化县立委参选人吴英宁的父亲吴胜和弟弟吴志宁协力制作竞选歌曲。专心专意的爱你，亲像爱家己的母亲。中台湾立委参选人串联造势力拼2024，因为党高层评估，目前立委席次较稳定的只剩下50席，距离国会过半还有7到8席冲刺空间。我觉得是一定要争取过半的。那虽然说有一些变化，可是是一时之选，也非常的清新专业，所以我个人是有信心。绿营小鸡互相拉抬，虽然民调显示四强鼎立之下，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以37.6%稳定领先民众党柯文哲17.5%，国民党侯友宜17.4%，以及郭台铭10.5%。不过，假如总统得票率和民进党国会席次都没过半，就算赖清德当选，未来也可能成为弱势总统。民进党再怎么样，不同的选区我们都有一个一样的精神，那个一样的精神就是就像我今天的竞选小物这样，我们全心全意为了台湾在努力。郭台铭参选在野势力三强相争，但就怕蓝营操作绿营推波助澜，帮郭联署议题。民进党秘书长徐立明特别要求党干部致电党公职，不要介入相关议题。我们的心态，我们不会要去依赖这个在野阵营的分裂，非绿阵营整合动作以及中间选民动向难预估。绿营不只要维持领先态势，还要突破选票天花板，争取完全执政优势。记者陈婷、王嘉庆台北采访报道。